这个肋骨损伤的朋友，因为活动的能力有限，伫咧受伤了后，真歹就业，拢爱靠厝内底的人，或者是外界的照顾甲资助。花莲的吉安乡有一间真特别的厨房，创办人陈秀实，2019年搬到花莲来住，伊来创办着主动厨房。这是一个肋骨损伤的朋友专属的工作场所，互工作伙伴伫咧身体下坎离的状况下，做水饺、做八皮辣椒、做狮子头、肉丸啊等等的手工食品来赚生活费。无的确，因过去捌来接受到外界的援助，但是即摆是勤劳工作，而且因阁来发起着夜光食堂的计划，同步来帮助着更较侪花莲在地弱势家庭。咱就来看这段肋骨损伤的朋友奋斗的故事。在这边上班其实是很开心的一件事情。从接受别人的帮助，转变成我们可以帮助别人。好久没来看你了，赚取他自己的劳力活，这样子他才能够真正养志，寻找到他自己受伤之后的生命的价值。炕鸭包起来，速度无紧，也毋过真熟手。这10钱个8碟水饺，拢是因亲手制作的。是掉下来植栽掉下来，在工地里面，结果神经第13节那边就割断掉。我在台东车祸，自己开车去撞到，然后受伤位置是脊椎损伤 T11啦。我是18岁，我那时候还是高3学生，我给同学载，然后就车祸了。刘进武、后孙友甲蔡美雅，过去拢因为意外伤到肋骨，即摆拢伫灶骹做事。这是专门为伤到肋骨的人所设立的工作灶骹，伫花莲县吉安乡。创办人陈秀实捌是唱片公司的头家。2013年，一场公益募款的活动，互伊开始全力帮助肋骨损伤的伤友。2013年，我先从花莲开始补助商友电动轮椅，后来扩及到全国。那一次的滚动，就有很多县市的商友跟我反映，他们除了缺电动轮椅，他们几乎没有工作机会。那我就想说那是不是就是来想办法为商友再成立一个工作职场？所以2019年就从台北迁居到现在这里。搬到花莲了后，几口族开始完全不同的生活。太太甲祖囝嘛必须爱适应新的生活圈。伊家己是一个人兼经济工课，若是负责营运的创办人，也得爱打起总铺师角色。透早起来调水饺鸭，正做日常。这个是香菇水，泡香菇的水，加上了花椒、八角这种中药材水饺的馅料要有弹性，肉要好吃，要打水。用心为上游设想，专工规划工作的动线，互轮椅会当方便扫动，也有充足的空间，互上游会当定期活动，伤透身体无爽快。那也可以坐着，有时候受不了的时候就撑一撑这样子，因为坐着屁股会受不了。每一个商友身体的残余功能都不一样，他能做的事情也不一样。在摸索当中，我才发现说，我必须为每一个商友量身设计适合他的工作项目，他才能够真正赚到钱。我老婆手不舒服嘛，受伤，那我们才有一天想说，不然一个挖馅料，一个捏，试看看这个方式，然后这样，后来发现这样子 OK， 结果这个效果 OK。我们就转换成这个模式，这样子很棒啊，就是都一起啊。配合上友集体活动的能力，打造上适合的工作形态。除了包水饺，用双手扫撒人的两壳，嘛是伊用尽心思想出来的妙计。那我们以前搓蛋的那个
商友关关，就是蛋白煮的，就是冷却了以后，让它硬一点以后，他可不可以用手掌心把蛋壳给搓掉？我耗损了2万颗鸡蛋，训练他。他现在已经离开这里了。为什么离开？因为那时候鼓励他，他在这边搓蛋的时候鼓励他，你应该去完成学业，去念空大。然后他选了社工系，他现在已经去长照机构担任全职社工，他有全职的薪水，多好啊！主任，你好，早安。和陈小姐感觉真骄傲的关关，就是38岁的关庆伟，即卖是长照机构的车辆调度员。那个时候我们会去主动厨房工作，第一部分就是想要找寻自己的价值，那也想要帮助别人。那在这个过程中，我们也可以证明说，我们就算受伤了，也是可以对社会有一份贡献，不是说受伤了之后只能待在家里接受别人的帮助这样。打拼将家己的价值、甲生活重心找倒转来。这个曾经自我封闭的上友开始行出去，重新回归社会。要不然在家里也是无聊，不知道干什么，我也不是乱想，到这边上班也可以聊天。你要有目标了，是吗？给自己设一个目标，能在这里达到自己想要的目标，然后菜多吃一点，饭少吃一点。中昼做伙食饱休困了后，头家甲员工阁爱继续无闲。若处理订单，若听固定的音乐，这是陈小姐一直以来的工作习惯。要用这个气泡纸预防它撞破。坚持唔接受捐款，为了减少家业人事支出，陈老板校长兼公正，一手将商友包回水饺、白皮咸姜仔，一个洗头，隆重包装，装箱出货。我想主动厨房最主要的特色就是它不是社福机构，它是一个社会企业。这样子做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因，就是如果说我们让商友，就是说不是靠捐款，而是靠他自己手心向下，每一天赚取他自己的劳力活，这样子他才能够真的养志。这个要吗？猪脚这个。记录做几工大概产量，蔡美雅甲后孙友这对翁仔某心内有一个美好的退休计划。定50岁会希望可以退休，可以的话，我想到到美国或是中国去，然后租一部车，就我跟我老婆这样而已。因为我看他们车子上生活很方便，然后去跑很多个地方，这是我想要的。太太自己也是吗？就是跟着他啊，都爱香水来花莲了。绝大多数的商友都是存着过一天算一天的这种，就是存着这种心态，啊，那像纯友美雅这样子的商友，真的非常少数的。那这是归功于主动厨房是一个社会企业，我们必须做到自给自足，商友才能这样子真正找回他生命的价值。主动厨房不只提供商友就业机会，也跟相关单位合作，透过横向连结来帮助更多有需要的人。菊玲，在干嘛？好久没来看你了。啊，还好吗？好高兴看到你。真的，嘿嘿，很久没看你，很久没来看你。最近好不好？你每次都。我有一个朋友就没有通知，就汇了一笔款子进我们的公司户头，然后写一个讯息给我，他说你1颗水饺都不要寄给我，然后你就把这个商友做出来的产品就近捐给花莲就是需要食物的困难的朋友。那既然他开了头以后，那我想那这样子好，那我就干脆来成立一个夜光食堂，啊，那就把商友手做的产品，就是捐给真正困难的这些朋友们。真的好久没有看到啊，好久没有看到了，哎，现在好高兴啊，可以看到哦，好久没有看到的朋友。以前买代替捐款，也讲是等的计划就安尼产生。但休息有时阵佫会全身送货，若提供食本，佫有真心的关怀。
我自己本身如果有时间的话，我就尽量一定安排时间，就是来跟这些商友见面聊聊天，因为他们一个人独居受伤了，坐在轮椅上啊。总之，我就常常会想起他们啦。帮助非常的大啦，因为你看，真的，他们就是依靠政府的身心障碍的补助来生活，所以他们有这一个陈先生这个食物来提供给他们，对他们来说真的是非常大的帮助。除了寄副食品和独居的上友，因嘛和花莲家护中心合作。每个月大概当帮助超200户偏乡的弱势家庭。那坦白说，其实某种程度对我们的家庭而言，它也有另外一个层面的正向意义，其实是在社会当中，不管你的能力多少，其实你只要有一些的能力，都有机会可以帮助到其他人。那所以我觉得也带给我们家庭蛮多其实是正面的一个观点或是一些力量。那有夜光食堂对我们商友对整个计划有没有帮助？有，因为多了订单。多了产能，商友就可以增加工时，我们可以增加商友工作的名额。像这一次地震失去工作的这些钟点工，我们就进了一个雅思的年轻人。那因为地震，我们夜光食堂的捐赠量大增，所以这个时候增加这个小孩子进来，我们也增加了我们捐赠的能力。22岁的陈建池，风诊断出有阿斯伯格的症候群。花莲大地震了后，已经2个多月无透露。现在伊嘛是主动召开文工。开心的就是觉得说，付出就会有收获这样子。那我会觉得说，我自己既然能够改善我的生活，然后也能帮助到这些比我工作室的人，我觉得是非常好的一件事。也没有想到说我们会有这一天，说我们也还能帮助别人。就算我们是受伤的群体，也还是可以为社会做出一份贡献。凭着帮助人信念，未来的目标全面成就。好，这是我们为脊髓受伤的商友量身打造的一个友善厂房。好，那边是卫浴设备。好，因为商友需要空间，然后这个空间在这一根柱子、第2根柱子这一个区域，现在是目前是规划开门市，我们盖了一个180平的厂房。哈，我未来希望就是我们规划一个中央厨房，利用我们的中央厨房成为一个职业训练中心，我们接待外县市的商友来。接受我们的训练，比方讲说，你刚刚看到我们调馅料，我可以就是不藏私的，我也不要中央厨房配馅料给他，都不要，我就告诉他怎么调馅料，让他回家做创业的工作，家庭厨房的工作。那这里就是中央厨房的预定的场域哈。建设已经完成，都等使用的接照核发。但消息希望扩大经营，更加希望以家己成功的经验带头，吸引更较侪人加入，让全国的商友更较侪就业的机会。我希望能够让国内食品大厂的经营者能够看到，其实食品大厂它在它的一个厂房里面，它只要划出一小块区域，提供1、2个协助人员，就可以接待这些商友在这边包手工水饺、做狮子头。全国所有县市的商友的问题都解决了，成事不必在我，给更多人希望。其实你只要愿意的话，很多事做得到，就是我自己会这么认为。就可以帮助其他人是件很开心的事情。希望可以更多人加入，因为花莲工作不好找，但也很多商友他们其实是可以出来的。会希望他们来，从手心上向上变成手心向下，从接受别人的帮助转变成我们可以帮助别人。这个是我在主动厨房里面学到最大的收获。商友在工作中将生命价值找倒转来，嘛做会帮助其他弱势族群。一粒仔一粒，实际够饱甜的水饺，唔难好食。
有满满的爱甲希望。